我们的三角铁手。海风冷冷吹着乡是嘹亮的女性，为了女性，为了半生海面做家庭，我的情绪为你想，你若月分别，节奏感不错哦。东方神秘，唱歌要为你。OK， 谢谢两位小弟的热情伴奏，谢谢。好，当然好像是应该我要投钱给你们，但是你们没有带关系，所以你们只能投钱给我。啊，很厉害。啊，玩腻的话可以玩别的，对，三角铁很有学问的一个乐器。